马上就要分娩了，怀孕期间真是幸福各位了啊！我可不是嘛，这段时间我什么都想吐呀、啊。哎，你个小屁孩，好意思说呀？吐也不都是头发之处吗？哎，这胃也不消停，天天翻河水的。您这还说着，肚子老母就这么大，你超过挤了，能不挤出水来吗？哎，你还好点，我的尿都给挤漏了。赖我呗，我这么大了，你还嫌挤呢？瞅我这一身毛扒的，我容易吗？哎，别提了，我被吵着了。你们全靠我撑着，都快给我压断了，我才最辛苦了，我才最辛苦的，我最辛苦的，最辛苦的。你们听，孩子出生了。高高的青山上，萱草花开放。